我们终于回来了，在外面好辛苦啊。好了，雨轩，赶紧回北院吧。令牌，在这儿。雨轩，你看，为了防止敌人侵入，我们上空被强大的武魂所笼罩，只有手持各院令牌的弟子，武林门神才会打开大门。每次这样看都觉得好不可思议。午门里还有很多有趣的东西，在北院森林里有一个像果冻一样的温泉。啊，真的吗？可以吃吗？还有一棵会长金子的树苗，还有一座会走路的山，很有意思的。我可以去看看吗？当然啊，午门弟子都可以去。太好了，不枉我千辛万苦来到午门。别突然停下，很痛的。雨轩，怎么了？气氛不对，为什么我们的弟子会这样？有人望向这边了，是从战场上刚退下来的弟子。看来是很严峻的战斗，我们五门弟子有些是亲兄弟一起拜师，更多的是进入五门后结为金兰的好朋友，现在死伤这么惨重。为什么五门的弟子也要上战场？以前小国众多，战争不断，遍地战火，几乎就是一个战争的屠宰场。刘明以我们五门弟子为先锋，清扫各势力，平息各地战乱，整顿各地民众，养民生息。刘明也成为了邻国新的君主。从那之后，长达百年的战争才暂时结束。从此，只要有战火的地方，武门弟子就会出现，这是为国尽责的传统，也是作为武门弟子，不，是我全师该有的命运。让开！那个图案是司徒家西院的人。死者都抬到太阴阁，伤者按轻重分派到医疗组。雨轩，我们走吧，你不是想去玩吗？太好了。小五，你怎么了？我好像忘记了和师父禀报。所以说到最后还是和古一清对峙了是吧？阿哈，你的头啊！到底有没有搞清楚状况？如果你被长老院盯上，没人救得了你啊！你要是没本事抢走鬼金符，就不要管闲事。我用我自己的办事方法。你最好祈祷长老院糊弄过去吧。还有你们，云轩，是，我千叮咛万嘱咐，遇到危险感觉不对就走。为什么？就是不听啊。从今往后擅自踏出午门就弄死你们。是，我又没犯错。是要提防长老院那边的人，毕竟你干扰长老院的任务，古一清一定会禀报的。长老院还没动静之前，别再出事端了。正是如此，长老院还是别惹，毕竟总之你们能平安回来就已经很不错了。作为惩罚，明天开始你们都去帮陆峰打下手。为什么我得做别人的手下？我不。那就变成一具尸体吧。我去，扶我一下，我刚刚见到鬼了。那个陆峰也是我们北院的弟子吗？并不是呢，师父一直没收他做弟子。为什么？他因故犯了杀人罪，在要被处决时是师父救了他，作为报答他便留在北院帮我们饲养真兽。就是说要和一个杀人犯相处？放心吧，会很有趣的。你们赶路累了，今天好好休息，
明天再开始干活，退下吧。是。居然要我去打下手，开什么玩笑？小五，那个陆峰很不好相处吗？啊，不会啊，他就是个普通人而已。普通？哼。鹦鹉又解开封印了。师父，小五他这样下去……哎，我知道，他迟早会被狩猎的人盯上。鹦鹉现在实力还不足以自保，绝不能让任何人知道鹦鹉的秘密，更不能让他和狩猎碰上。所以，让他在陆峰那里学到点什么，这也是为了他好。啊，好舒服呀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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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